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折一条漂亮的尖头小船。首先准备一张正方形彩纸，两角进行对折，打开，选一个角，两边沿中间折痕对折，翻过来，这个角向中间对折。另一边也同样方式折，翻过来，这个角对折，拿起来沿折痕边向上对折，打开，再沿这个边这样对折。打开，转过来，把这个角展开，把两边从中间立起来，这样向内折，上面向下折，压紧整理好。这样一个尖头小船就折好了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